天生歌姬阿令出道十年，首度举办声纳世界巡回演唱会。去年自小巨蛋开跑，走遍十七座城市，历时十四个月，在千呼万唤之下，即将发行演唱会 DVD。二十九日出席 DVD 首映记者会，看着演唱会精彩片段，也不自觉流下眼泪。我爸爸那个时候又很反对我唱歌，那时候就会觉得说啊，我到底好像不太适合，当歌手。就是在那一阵子，然后外公就是生病，然后回去看他，反而是在他的床前跟他聊天。对，虽然一开始他不太晓得我是谁，但是唱了他小时候常教我们唱的古调，他就眼睛整个睁大，然后手就摸我，然后就说你的歌声唤起我对你的记忆，然后我要去这个地方，他就比这个地方，然后说你要加油，我会在这个地方保佑你，是，我知道你很爱唱歌，以后台下一定很多人听你唱歌。对，阿公真的耶，实现了。所以其实如果大家歌迷朋友们你们有注意的话，我常常唱歌唱到一些我有一些手势可能是这样子，这个是我在对你往前的，对，但其实有的时候会比这个，其实就是说谢谢你他们在看我。即将在跨年演唱会上演出的阿令也透露气温将会决定裙子的长短，觉得如果 那一天不热的话啊，不冷的话考虑再短一点，如果热冷的话考虑再更短。于十一月底发行新单曲的阿令也预告明年即将推出全新专辑，歌迷朋友就敬请期待喽。汪的新闻网采访报道。